么下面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所谓的这个二位数组啊。那么关于二位数组的讲解呢，我们呢通过一个例题呢去给大家呢讲解一下啊。那么这个例题呢是要求我们呢有一个五乘五的二位数组啊，这五乘五的二位数组里面的值呢是从一到二十五，最后呢输出该数组的左下半三角形。那么首先呢，这个二维数组它应该长什么样的？它应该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然后呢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然后呢二十一二十二二十三二十四二十五。那么这呢是我们的啊数组啊，这呢是我们的数组。那么这个东西它是什么东西呢？其实呢并没有所谓的二维数组啊。所谓的二维数组呢，其实呢就是在数组中元素呢含位数组。啊，那么这呢一般情况下我们把它称为是二维数组。在语法上呢是没有这个概念的啊，这个呢只是因为呢方便我们去理解呢，所以把它叫做这个二维数组啊。以这个为例呢啊，如果呢在这个二维数组里面的数组里面的元素呢它还是数组的话，哎，那么以此类推呢就会有这个三维数组四维数组啊。当然呢这个呢并不在咱们这个考虑范围之内，大家只需要记得我们数组中的元素呢它可以呢存储任意数据类型呢就 OK 了。好，那么我呢想生成这么一个数组呢应该怎么去做呢啊。那么我肯定是这样的，我在一个数组中呢它里面呢含有对应的五个数组，然后这五个数组的分别的值呢就是这几组数啊。那么如何生成这个数呢？首先我们呢数组呢一共呢有几个呢？一共呢有五个，这五个呢分别都是我们的数据。好，由于啊咱们最终呢要将这个数据呢啊从一的循环到二十五，所以在这儿呢我们呢通过一个count 等于零，这个 count 呢是从一到二十五啊累加的这个中间变量。好，那么首先呢我们在这儿呢有一个大的数组啊，然后呢这个数组里一共有几个元素呢？一共有五个元素。好，这个循环呢它负责干什么呢？生成五个数组，然后呢存储在 array 中。好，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呢去生成这个新数组。那么这个新数组呢它里面呢应该呢往进填充数啊，每一个new array 中呢都有五个数啊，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呢还得再去进行循环。这五个数分别是谁呢？ new array.push 啊，这五个数呢分别是加加 count 加加 count。 好，那么每次把这个对应的数组生成以后呢，我们都需要呢把这个生成的新数组呢添加在我们的 array 中啊，这样的话经过五次循环呢就有了五个这个数组。那么最终呢我们把这个 array 呢去输出一下，看一下它最终的一个结果运行一下啊，我可以看到呢确实呢有了这个1到25的数啊。那么我们这个 array 中它到底有多少个元素呢？在这儿我们去打印一下 array.length， 它是有五个啊，其中呢我把第一个呢去啊下边为零的这个元素呢去访问一下，那么它呢是一到五，没有问题啊。这样的话我就生成了一个二维数组。好，然后呢这个题呢要求我们呢去输出左下半角。所谓左下半角呢其实呢就是这部分啊，是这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呢我们要访问这个数字1的话，
啊，如果我们要返回数字一的话，那么首先呢，我得把第零个元素呢给取出来，啊，在这儿呢应该是 alert array 零，好，这样呢就把第零个元素取出来，然后呢我要返回一的话，在这儿呢再给它写一个零零，啊，这样的话就把这个数据一呢给访问到了，那么按照这个下标，我们呢得访问。零零一零一二一一，然后呢是二零二一二二，也就是说呢，后面这些数目它是访问不到的啊。那么基本上我们可以判定呢，后面这个下标值呢是最大值呢，就是前面这个下标。好，怎么去访问呢？首先啊。我们呢，一共要打印多少行数据呢？一共要打印5行数据，啊，那么这5行数据呢，其实就是我当前 array 的 length，我要打印5行数据。那么这5行数据呢，在打印的时候呢，我都给它输出一个换行。那么每一行中打印的元素。和当前的行数啊相等。那你比如说呢，第一行呢它打印一个，第二行它打印两个，第三行打印三个，以此类推啊。所以在这儿呢，j 呢等于零，j 小于等于 i，j 加加。啊，然后呢在这儿呢输出 array i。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来输出一下，看一下最终的一个结果啊。那么在这儿呢，我们需要呢去给它后面呢加一个空格，啊，再加一个空格，啊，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够看得非常的明显了，它呢确实呢将这个下半角的这个数据呢全部呢给输出了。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关于二维数组的一个概念。